回到新闻现场，要带你来关心台南又出现了假投资真诈骗的案件。警方在上周接获了民众通报，说他被骗了1800万元，警方就跟被害者联手要调出车手，一同前往面交了。最后联手成功将车手逮捕到。警车鸣笛，高速行驶在路上，目标是眼前这辆银色轿车，因为开车的是负责接应的土星诈骗车手。跑走，跑走，跑什么？将警车开到轿车前，成功拦截后，立马下车压制歹人，但追捕的过程中有员警受伤。台南和顺派出所所长当时骑着巡逻车来到嫌犯车前，对方下一秒朝他加速冲撞，所长当场摔车倒地不起。好在支援警力到场接力追捕，车手怎么也没想到面交地点竟然有警方埋伏。林姓车手与被害人清点完金钱后，警方随即上前逮人，现场查获假工作证以及收据等证物，而在一旁监视的李姓车手也被一并带回。杨姓男子在7月多的时候听信诈骗集团话术，说有新型股票可以获得高利率，随即给了1800万投资，没想到杨姓男子要求出金时却被刁难，说要再给1800万才可以获利。男子察觉有诈，10月26号在警方陪同下与嫌犯进行面交，原警见时机成熟，当场逮人。其中在拦查接应至小客车时，土星翻前加速冲撞原警骑乘的重机车，并逃离现场。那原警即使负伤，仍然通报线上的巡逻警力协助拦截围捕。土星嫌犯发现有警方在场，加速狂逃，不过逃不过重重警力围捕，最后还是狼狈落网。近新闻黄奕轩、刘坤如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